好的，这期视频给大家带来一期我们的151冰箱贴一整条哦，也是一期大制作了。这条冰箱贴在我这留了好久了，哎，正好我这期给大家拆掉吧，因为我也不知道更什么视频了，正好有一条冰箱贴我就拆掉。带大家看看那个冰箱贴的回本率是多少呢？一共10盒我们的151冰箱贴，我们直接一盒一盒看吧。OK， 我这边看过一下吧，我把它全部拿出来。冰箱贴我们就一起统一，最后一起看。这边我们直接给它加快一下，最后带大家看一下我们冰箱贴的回合率是多少。好的，这里我们的10盒也是全部拆完了。我们先把我们的寿包给拆了，我们的151铝。虽然我也不期待它能出什么吧，但是拆了吧。有冰箱贴，它能给我来个胖丁，我就算满足了。其他的还好吧，没有那么大的奢求了已经。它能给我来个胖丁，我就觉得 OK 了。来看一下吧，我们的151铝，我靠，出金了！好，一张金腰子，宝石海星的 S 闪，出了一张金腰子，也是头一次在151里面出金，还可以。OK， 我们的金腰子，头一次出的金还是，哇，一张 S 闪的小火龙哎，哇，可以，非常棒。哇，它出了2张 S 闪和1张金腰子。来，我们先看冰箱贴吧。第一个是谁？独角虫。第二个是谁呢？末路鹅。怎么全是虫？全是虫啊！第三个是谁？胖可丁啊，可惜不是胖丁，好可惜啊，不是我的胖丁。第4个是谁呢？呆呆兽。第5个是催眠魔。第6个是谁呢？刺龙王。第7个雷布。第8个大蛇背。第9个皮皮，哇，可以很可爱。然后最后一个了，最后一个是谁呢？哦，霸王花，可以了。我们10个冰箱贴也是拆完了。有一个我们的可爱的皮皮，还有一个好看的雷伊布，还有我们的呆呆兽和胖可丁，可惜不是胖丁，有点可惜了。好的，然后我们拆的卡是这3张，一张金腰子，一张小火龙，一张宝石海星。OK， 这期视频就到这结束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主播要去打比赛了，拜拜。